小朋友们，早安！你们准备好和我们一起欢庆国庆日了吗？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开始的祷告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谢谢你让我们能够再一次在线上一起来敬拜你。特别是今天我们要欢庆国庆日，求主帮助我们透过今天的课程，能够学习如何来爱我们的国家，求主赐福我们以下的时间，我们如此仰望祷告，奉主耶稣名求，所有上帝的小孩说，阿门。好了，小朋友，接下来就是我们赞美神的时间了，让我们一起站起来，开口来称颂我们的上帝。简单。
puts the moon in the sky. He's the one who hung the stars.小朋友们，这个星期我们要庆祝国庆日，对吗？今天我们要来谈一谈这个字，知道这是什么字吗？对了，是爱。那我想问你，你爱不爱你的国家马来西亚？我觉得你们大家都一定会说爱，对不对？就像我问你，你爱不爱你的家人一样，你一定也会毫不犹豫地说爱。但是你真的知道什么是爱吗？当你说你爱你的家人的时候，你是否爱家里的每一个成员？你是否爱你家的家规？你是否爱你的延伸的家庭，就是你爷爷奶奶、你的表哥表弟、表妹、堂弟堂妹？很多很多方面，爱并不是我们说的那么简单。所以当我们说我们爱我们的国家的时候，我们是真的爱吗？我们怎么爱呢？你们知道吗？爱这个字，繁体字是这么写的，你有看到有什么不同吗？对了，你看繁体字的爱多了一个心。你看，从繁体字变成现在的简体字，心不见了。你看这里写什么吗？没有心，如何爱？所以爱有一件事情很重要的，那就是你一定要有心。你如果要爱，你就一定要用心爱。上帝让你出生在马来西亚这个国家，并不是偶然的，我们真的要感谢神把我们放在马来西亚这个国家。虽然可能你会觉得，哎呀，马来西亚太热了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出生在印度或者阿拉伯国家，
是更热的，或者你出生在，挪威，你知道吗？挪威有时候一年都见不到几天的太阳呢。那里的人有多羡慕我们这里每天可以见到太阳哦。所以，比来比去，还是要感谢神，马来西亚能够一年四季。我们虽然没有四季，但是一年到头我们都能见到太阳，对吧？虽然是有一点热，但是感谢神，马来西亚并没有很多的天灾，是吗？还有一些人会觉得，哎呀，为什么马来西亚要有马来人？为什么要有印度人？当你们在埋怨的时候，你们有没有想到，如果没有这些我们的友族同胞，我们的印度同胞，我们的国家就不会有这么丰富的文化了。还有食物哦，你们是不是很喜欢吃 nasi lemak roti prata？你看你们这么喜欢吃这些东西，如果我们的国家只有华人，可能就没有这些食物。但是因为我们有不同的种族住在马来西亚，我们的食物也混合了不同种族的风味。我们的节日，我们也过得很丰富，对吗？马来人的节日我们也放假，印度人的节日我们也放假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马来西亚还是挺好的嘛。我们要学会爱我们的国家，感恩我们的国家。今年我们国家国庆日的主题是 Malaysia Prihatin， 就是这个 logo， 你们见过吗？你们知道 Prihatin 代表什么意思吗？那就是马来西亚关心， Prihatin 关心、关注、关爱的意思。为什么他们会选这个主题？今年2020年，马来西亚和其他国家一样，受到新冠肺炎的这个疫情影响，让我们的国家陷入很大的危机当中。但是，我们的国家并没有因为这样而倒下，不同的人民都用他们的方式在关爱这个国家，关心这个国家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看到这群医护人员了吗？他们在疫情期间，不顾自己生命的危险，愿意冒着生命的危险来照顾病人，来帮助那些患病的病患。他们的付出，证明了他们有多爱我们这个国家。还有呢，这些士兵啊、警察啊，他们每天都必须守在马路上检查车辆，确保大家待在家中。他们每天要站在大太阳底下，用他们的方式，尽他们的职责，来关爱我们的国家。哦，我们也不忘记这一群每天在马路上奔波为我们送食物的送货员，对吗？在疫情期间很多人都叫外卖啊，如果没有他们，可能我们就吃不到我们喜欢的食物了。所以他们也是在用他们的方式来关爱我们的国家。还有很多的志愿者，他们看到一些马来西亚的人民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，可能生活上有需要，没有足够的食物，或者生活在很困难的情况当中，他们便组织了起来，帮助派送食物，帮助家里有困难的人。这些人都是因为他们关心我们国家的公民。看到我们大家都是马来西亚人，我们应该要彼此关心哦。所以当他们看到有一些公民有困难的时候，他们便组织起来。他们没有拿薪水的哦，但是他们愿意付出时间，付出精力去帮助他们。这就是他们爱国家的表现，他们关心我们国家的表现。
还有你们呢？你们现在回到学校是不是也是像这样上课呢？这也是你们爱国家的方式哦，因为你们遵照国家的准则，在学校里面戴着口罩上课，这也是你们表达爱你们国家的方式。所以我们真的是要感谢刚才我们看到的每一群人，医护人员、士兵、警察、送货员、志愿者，当然我们自己，每一个人都在这疫情当中表达了我们对国家的爱，我们大家团结在一起，一起抗疫，我们一起战胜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个病毒。圣经里面是怎么说的呢？我们一起来读提摩太前书二章一至二节，我们来看看上帝怎么说。我劝你，第一要为万人恳求、祷告、代求、祝谢，为君王和一切在位的，也该如此，使我们可以敬虔、端正、平安无事的度日。什么意思呢？其实在圣经里面，上帝也说我们需要为我们的国家祷告，为君王和一切在位的，就是我们国家的领袖，要祷告，为他们祷告。所以我们除了每天戴口罩去上课，不乱乱到处走，遵照一切的SOP 之外，我们要表达我们爱我们的国家，我们也可以透过为我们的国家祷告这件事来表达我们对国家的爱。我们再来读这节经文一次好吗？提摩太前书二章一至二节，我劝你，第一要为万人恳求、祷告、代求、祝谢，为君王和一切在位的，也该如此，使我们可以敬虔、端正、平安无事的度日。所以呢，你每天可以为国家做的一件上帝喜悦的事，就是为你的国家祷告。我们相信上帝垂听我们的祷告。这个国庆日，让我们做一件与众不同的事，让我们在国庆日这天就花一点时间为我们的国家祷告好吗？今天在上课结束之前，我们要一起来念这个祷告词，来为我们的国家祷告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感谢你让我们能够出生在马来西亚，我们为着我们的国家来向你献上感恩。我们求你赐福马来西亚，赐智慧给我们的国家领导，让他们能够很好的带领国家。求主帮助马来西亚各个民族，能彼此尊重与友爱，和睦共处。我们要特别为着现在马来西亚的疫情来向主祷告，求主怜悯我们的国家，让疫苗早日被研发，经济能够恢复，人民能够正常的生活。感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名求，阿们。好，最后让我提醒大家，让我们一起关爱我们的国家，让我们用心来爱我们的国家。国庆日快乐，马来西亚生日快乐。小朋友们，这个星期我们没有做手工，但是我们有一个很特别的活动，就是我们有一个国庆日填色比赛。待会儿我会给你们看两张图，你们可以选择其中一张涂上颜色，然后把它发给老师。截止日期是9月1号星期二。我
我们会选出冠军、亚军和季军，这三个会有奖品哦。但是所有的参赛者也会得到一份小礼物哦。我们来看看是什么样的图。这是第一幅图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比较复杂，比较难猜，你可以选择第二幅。Okay? 就是这两幅图画，你们可以选你们要涂哪一张。涂好之后把它发给老师，我们就会选出冠亚季军，然后所有的参赛者也会得到小鼓励。如果你不喜欢填色，你也可以选择第二个活动，国庆日画画比赛。OK， 同样的，我们的截止日期是9月1日星期二，也同样的，我们会选出冠亚季军。画画的主题是我爱马来西亚，你可以画任何你觉得能够表达你爱马来西亚的这个主题。我给你看一个样板啊，比如说你就画国旗啊，国画啊，马来西亚三大民族啊，也可以画你喜欢的，比如说食物啊等等，随便你怎么画。你把图画好之后，如果你想上色当然是最好，如果你不想上色也没有关系，就把它发来给老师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很期待看到你们的作品哦，希望你们能够积极的参加。好，我们今天手工的部分就到这里咯，希望你们能够参加这个填色比赛和画画比赛。拜拜。好了，小朋友，我们今天的线上主日学就到这里了。记得我们要爱我们的国家，也愿我们的国家有更美好的未来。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结束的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谢谢你带领我们今天的线上主日学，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学会如何爱我们的国家，也求主你继续的保守我们每一个人，保守我们的家人，我们的朋友，让我们能够有健康的身体，也求神你继续看顾带领我们前面的日子。我们如此仰望祷告，奉主耶稣名求，所有上帝的小孩说阿们。好了，小朋友，今天就到这里咯，拜拜。